我们接下来讲一下怎么样来使用钱包目前呢，有的一些伙伴呢，还不知道怎么样使用钱包。目前呢，市面上的钱包呢还是比较多的啊。那今天呢，我们就推荐两款呢受众比较广的两个钱包，这是在中国大陆目前的话用的比较多的啊。那第一个呢，就是我们通常用的比较多的，就是一个 M Token 这个钱包呀。这个钱包的话呢，时间呢也是比较久的吧，啊，嗯，这个钱包呢是建立在以太坊上的建立在以太坊的，目前为全球超过150个国家的用户提供了这个服务1200万的用户，5000个亿的这个转账的金额，覆盖了这个国家地区的150个那它这个钱包呢，也是一个多链资产的一个钱包多链资产的一个钱包。当然，目前的话，它还是相对来说呢比较安全稳定的也是一个去中心化的一个钱包。但是它目前呢也发行了自己的一个代币叫做 啊，叫做 Token，发行了自己的代币。这个代币呢是在去年的时候那好像是在今年的时候上线的，发布的如果你当时有使用这个钱包去交易的话呢，好像还有空投的还有空投的，嗯，好像是去年不是今年，去年发行的代币当时的话好像你有用过这个钱包去交易的话，好像还有给你这个空投的代币的啊。那这个钱包的话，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里可以下载手机版，我们可以看一下下载。下载它目前呢只有手机端支持这个手机端支持这个 Apple 或这个安卓系统。当然了，你国外的话也支持这个谷歌系统当然虽然说两个都一样，但是的话还是有区别的。它是一个多链的一个钱包里面的话也可以在里面有多种这个 DApp 在上面你可以通过这个钱包呢里面去参与一些这个DeFi NFT 的，还有这个流动性挖矿呀等等等等，都可以在这个里面去参与。当然的话呢，我们需要去熟悉这个首先它是一个多链的钱包，一个也是一个冷钱包也相当于一个冷钱包，当然的话呢，也不能算是个冷钱包它只要是联网的都算是热钱包的当然，交易所的话，我们所有的资产在交易所都是属于放在一个热钱包的。那冷钱包的话，它相当于是跟这个半离线的一个状态当然的话，如果说你想有个几百万、几千万、几个亿资产的话，当然的话呢，建议的是去买一个这个硬钱包，可能会更安全。因为这个硬钱包是不联网的，就像那个 U 盘一样的你插入电脑它才联网，不插入就断网了。你看，它目前的话呢，已经开通了这些链以太坊呀这个上面已经开通了这些公链这些公链这几个公链它已经开通，在这个上面它已经开通了。目前开通的公链的话呢，有这个XTZ还有 Fio、波卡、Kusama、CKB这个，还有波场、US、阿童木、以太坊、比特币目前开通的这个主链有这几个，那这个的话就不算什么链了这个还有莱特的话只是个币种我们它目前开通的这几个公链。当然的话呢，这个钱包的话，我们首先呢，第一步的话，我们下载之后，我们要创建。创建的第一步呢，我们首先需要把这个助记词我们要记下来助记词这个的话，目前的话，呃，对的，目前开通的这个公链呢，它是相对来说比较少的当然的话，你可以在上面去在它上面去购买一个冷钱包也是硬件嘛，也就是硬件，你也可以在上面去买一个冷钱包，在它上面啊。首先我们要创建一个创建钱包创建一个钱包。当然在这上面可能是没办法创建的，没办法创建的话，我们就
自己下载之后呢，在手机上去创建啊。我建议的话呢，一个人呢最少起码要拥有2个钱包，为什么呢？这样会更安全会更安全。那这个呢，我们待会儿再说啊。我们把这个链接呢发送到这个公屏上面发送到公屏上面。大家可以有需要的话可以去下载然后去创建自己的钱包。当然，有的可能是第一次创建钱包，当然我建议大家呢最好是拥有一个钱包吧我把这个链接发到这里，大家可以去下载啊。下载之后的第一步，我们要干的一件事情呢，就是我们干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要去我们第一件事情呢是什么呢？我把它第一件事情，创建钱包的第一件事情，要是助记词一定要保管好。你什么都可以忘记，就是助记词不能忘记啊，助记词一定要保存好。助记词第一一定要保存好，这个丢了你可能钱包再也找不到了，你里面的资产也永久的消失掉了。你就是银行卡掉了，你这个助记词都不能掉，因为银行卡你可以去补办的，但是这个掉了你可能就补办不了了。因为它是去中心化的，因为它是建立在以太坊上的这个 M token 这个钱包，它是建立在以太坊上，所以说你一旦丢失了之后，你再也找不到了。那客服一找客服也没有，客服也给你解决不了，因为他不知道你的助记词是多少，因为助记词是随机的，它不是每个人的助记词都是不一样的。而且的话，你这个在以太链上的话，你这个助记词都是哈希值一串乱码的，根本看不到的，没人看得到因为它的代码已经提前写好了。每个人进来之后，他都有一个啊唯一性的一个身份了 ID，所以每一个助记词都有那个身份 ID，一旦掉了就再也找不到了，一定要保存好啊。你的什么都可以，你的手机都可以掉，但是你的助记词不能丢，所以要找一个不能丢失的一个地方把它保存起来。你哪怕是你要把它存到你的家里的保险柜里面都可以。所以说一定要多找几个地方把它存下来这个存下来的地方，你一定是你无论发生什么事情，你都不会忘记的地方，好吧？那第二件事情就是密码，我们一定要记清楚，这个忘了的话也很麻烦密码这个一定要记清楚。第三件事的话呢，第三件事情的话，我们一定要干什么呢？第三件事情，第三件事情，如果我们钱包创建好之后呢，我们先要熟悉这个钱包呀，要把这个里面的所有的这个代谱全部要熟悉一遍。有的代谱你就不要随便点进去了啊。当然的话就是要熟悉一下熟悉钱包里面的这些代谱熟悉这里面的一些代谱。第四件事情就是啥？我们要有足够的 gas 费用因为你想要在这个里面进行交易的话呢，首先我们要有 gas 费用。但在这个上面的 gas 费用的话呢，就是以太坊，在这个 M token 上的 gas 费用就是以太坊，所以说我们要有足够的 ETH 来支撑它。我们每一次转账的话，如果说我们的钱包没有这个以太坊的话，就转不了账的啊。这就相当于什么呢？就相当于我们的银行卡里面没有钱，这个没有钱了，但是你还想继续去找这个，还想继续去用这个天然气，但是你没钱，你这个天然气这个卡里面已经没有费用了，你再怎么
你想启用的话启用不了的。所以说你必须要有足够的这个燃料啊，这个燃料，你才能启动这个东西，才能启动这个天然气。你没有足够的燃料费的话，你就启动不了的啊，你这个所有钱包就失效了。所以说呢，你要在使用这个钱包的话，你那里面一定要有这个足够的这个燃料费用燃料费用。那我们刚刚说它是一个多链的一个钱包，多链钱包啊，它不是只针对以太坊，它里面可以有很多的啊，比如说这个有很多种币种。那第五件事情的话就是很重要了啊，第五件事情呢就是什么呢？我们不同的资产要放在，比如说我们这个我们现在有这个阿童木，有这个 Feel，那我们可以分别创建不同的这个公链的这个钱包啊、当然的话最好是创建不同的，最好是不同的这个公链上的币放在不同公链里面，这样的话会更方便管理啊。因为有的时候你把这个币种充到这个以太坊的这个钱包去了，它可能就到不了了啊，它可能就到不了了。你可能从这个某某地方提到这个地方了，哎，你发现你的这个资产呢，永远都好像一直到不了，但是你确实也提到这个地方了，这个地址都是对的，但是就是找不到了啊。所以说虽然说大部分的资产都是支持这个 ERC20的，但是的话呢，有的时候它是到不了这个以太坊钱包的，所以说你必须要创建属于它自己公链的这个钱包才可以的。比如说这个阿童木啊，比如说这个 TRX，比如说这个 DOT 或这个库苏嘛，还有 Feel，还有 XTZ，这些的话你必须要独立的去创建一个独立独立创建公链钱包。你每一个公链的话，你必须要独立去创建不能不能这个不能只用一个这个公链的钱包，这样的话可能会导致你的资产会受到损失的啊。如果说我们没有独立的去创建这样一个钱包的话，所以说我们尽量的去每一个公链的话去创建一个钱包，这样的话呢才能让我们的资产不会受到不会受到损失啊。如果说我们就创建了一个以太坊的钱包，然后呢我们把所有的币种全部往这个地方去打，最后发现，哎，我的币怎么不见了？然后呢，你可能就很纳闷了，你可能我的明明是提到这个里面的，而且地址都对的，但是币就是到不了了。为什么呢？因为它两个链是不一样的，它不支持的啊。不同的公链之间它是有这个区别的，所以说你到不了，到不了的话，它最后你的资产就会永久的消失在这个链上了。你消失在这个链上了之后，有可能这个找不回来了可能就找不回来了。当然了的话，有的钱包的话，客户愿意帮你处理的话呢，那可能也比较麻烦的，他可能要交一部分这个高昂的手续费的啊，这个就很麻烦。所以在这个地方一定要注意一下在这里一定要注意。第一件事情是我们要创建钱包的时候，一定要保存好这个助记词。第二的话，密码一定要记住。第三的话，我们要先熟悉这里面的 app，然后再去进入里面去操作。那第四件事就是什么呢？gas 费用不管是我们是转账呀，还是干什么gas 费用比如说这个 M token 里面的以太坊的公链，我们就需要有足够的这个以太坊。那比如说这个阿童木的话，我们肯定是需要存入这个阿童木。
比如这个波场的话，我们可能要用波场的这个 TRX 去作为这个盖茨费用的。不同的公链，我们需要用不同公链的本身这个原生的代币去作为它的一个盖茨费用的一个支撑。如果你没有的话，你就转不出去，哪怕你少个0.001，它都转不走的。所以这个一定要把这个要搞明白。那在这里的话，我们就不创建这个钱包了啊。那么我们看一下第二个钱包，第二个钱包的话呢，其实第二个钱包的话呢，可能也是目前用的比较多的吧，但是它体验感的话呢也是不错的。那当然，这个 M Token 这个钱包的话，它是主要是建立在这个以太坊上的，可能在上面的话，它会展现更多关于以太坊生态上面的一些代铺啊，可能会更多一点点。它会首先呢在它的这个发现页里面去展现出来。我们看一下这个 Token Pocket 这个钱包，我们把它简写就是 TP 啊。这个的话，TP 的话，它也发现了它的代币 TPT 它也发现它的代币了。那这个的话，它也是一个多链的一个钱包，它目前支持手机端和多边端支持入口的是PC 端和这个手机端两块的，它都支持。那目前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可能呃它这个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它也是一个比多链的一个钱包。目前的话呢，它上面支持的这个链呢是比 M Token 的会多一点的会多一点的。比如说这个以太坊呀、比特币US 波场、BSC 和 HOKO 和 IOST、Atom 和 BN 链BOS 这个等等等等的，还有基本上它支持的比较多比较多。当然还有这个Polygon 它也支持的，就是我们说的马蹄链，它也支持。还有一些没有上线的一些公链，它也都支持的所以说它这个上面可能支持的这个公链的会比较多一点。但是这个 M Token 的话，它目前的话呢，增加的这个公链的系数会比较少一点会比较少，它可能但是比较少因为它本来的话它本来就是开源在建立在这个以太坊上面了，所以说的话它会比较的更新的会比这个公链的更新的会比较慢一点，对接的话对接啊，总体来说两个都可以的只要我们不去随便的乱操作的话，基本上安全性是没有问题的啊。所以这两个它都是一个去中心化的目前的话呢，两个使用的概率频率都是比较高的在这个圈子里面使用的频率都是比较高的。那这个的话呢，它可能在这个上面它可能更多一点，它有一个钱包的一些科普的知识在上面在线创建，等一下我们再用这个来创建一下带大家演示一下常用的工具公钥生成式这等等它有它有几个版本的中英韩3个版本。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刚刚前面就讲过了，我们就不讲了。这里呢，我们来创建一个账号，在线创建我们把这个地址也发给大家，让大家的话，如果是有需要的话呢，可以下载去用一下我建议的话呢，一个人至少有2个钱包。为什么要有2个钱包呢？等一会儿再说那我们在这里呢，我们创建一个钱包我们在线创建。它这里怎么还有我们先来创建先来创建创建的话，我们在这儿随便设一个名字啊，这好像是12个，随机生成一个吧啊，那这个怎么还要付钱的呢？它是支付方式好，我们就要看一下这里，我们的账号名就不用管它了。首先呢，我们要看到这个地方，它有个账号的公钥
我这个私钥啊，我们要备份一下啊。它这个上面好像这个地方先没看明白啊，它这个还要支付19.9块，这个好像不对啊，这个跟手机上创建的是有点不一样啊。那就还是不创建了吧，这个上面好像也操作不了。好，不操作了，这个我们就不操作了啊，我们就不操作了。所以主要的话呢，我们还是讲一下这两个钱包啊，这两个钱包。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上面呢它这里有个页面啊，基本上跟它这个是大同小异的啊，跟它这个主页面是没什么，是大同小异的啊。它这个上面包括它目前的这个 UI 的页面啊，跟它目前的这个是一样的啊。当然这个的话，如果我们要切换钱包的话，我们就点这个它的左上角有一个地方，我们点它左上角啊，我们就去找到我们对应的公链就可以了啊，对应的公链，然后的话就可以了。我们下载一个桌面版的吧，然后看一下，带大家操作一下吧。可能有的朋友可能从来没有用过没有用过钱包的，一直把自己的 token 放在交易所里面的。当然了，目前的交易所呢，我们也知道啊，有一些很多突发的一些意外的情况，所以说呢，目前的话，嗯，但是想要把手上的这个资产卖掉吧，但是又怕亏，又是亏损的，那唯一的办法就是，你要么就把它转移到一个未来一段时间可以支持你去操作的一个平台，要么呢就是把它转移到钱包。当然了，钱包的话呢，目前呢也有很多功能也受到限制了。比如我们刚刚最近得到的文件是很多不这个为这个境内用户提供这个交易的都会受到这个法律的这个限制。所以说可能未来的话，这个钱包仅供你存储这个资产，不能提供你交易了。就是这么一个状态了。我们先安装完了之后，我们再建一个。能看到这个桌面吗？能看到吗？能看到不？这个钱包的界面能看到吗？回复一下，我们才知道接下来好，能看到的话，我们就在这里操作一下我我们先进入了第一步，好像多了。好，我们先登录了。那这里的话，要让我们输入这个私钥，我们没有钱包，没有的话怎么办？没有的话，这上面还创建不了啊，它必须要在手机上创建啊，所以说这个就还操作不了。再看一下吧。确实不行了，它是需要我们提前导入好这个私钥的，然后就不创建了吧，创建不了就不创建了。那首先的话，接下来我们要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刚刚说的要有两个钱包。第一个钱包的话，我们是要储存我们的资产的，就像我们的银行卡，我们有一个是这个存款的，有一个是可能就是生活里用的我们不能把这个
存钱的这个银行卡和我们生活里用的钱、日常开支的这个银行卡放在一起，这样的话，我们可能就存钱，钱没存起来，这钱被花光了，哎，以后说存的钱怎么不见了啊？一个道理。那为什么要用两个这个钱包呢？第一个钱包我们肯定是要储存自己的资产的啊，这个是毋庸置疑的啊。因为我们储存资产的钱包肯定是不会不会经常去动它的啊，也可能很少去打开它，基本上可能有的时候可能有的可能要放个4、5年，可能7、8年啊，有的可能直接6、7、8年都没打开过一次的。比如说很多早期的这个比特币的拥有者，可能有的时候他可能就把这个事情给忘记了啊。直到有一天看到比特币的之后，突然想起，哎呀，我好像曾经还拥有一个比特币啊，拥有100个比特币啊，这个时候他可能就会去找他那个钱包的这个助记词或这个私钥啊，这些东西，当他找到之后，他才会把他这个放在钱包里面的这个比特币给转移出来，或者放到另外一个地方去，或者是卖掉等等。这就是第二个钱包呢，就是我们常用的一个钱包。这个什么叫常用的？就是经常性的会去跟一些代铺呀进行交互的一个钱包。那为什么要两个呢？第一个呢，是为了防止诈骗防止受骗。第二个呢，是防止你的资产被盗掉了啊。如果说我们经常性的用我们的储存资产的这个钱包和我们日常的这个日常交付的钱包都放在一起，都用一个的话，你的资产可能有的时候，不小心可能就会被这个一些这个黑客被刷走了这个经常性的上个月这个月好像就是这个月吧才发生的。这个月才发生的，有好多人里面放了个几万了、几十万的这个 放里面最后不见了。其实原因很简单，对这个呢，我们接下来等一下开始讲。所以说，在这个里面，我们一定要两个钱包一定要两个钱包，这个不能少，也不能少了你少了之后呢，你可能最后你发现我的资产不见了呀，你这个就是你资产不见，你哭也没用的哭都没用的，你这个东西。你哭这个时候解决不了问题了一定要两个钱包，我们用每个人呢一定要拥有两个钱包，当然是建立在如果说你资产不是特别大的情况，比如说你可能就1000、2000块钱这个无所谓了，那放在交易所就可以了。交易所只要不跑路的话，它基本上没什么大的风险。那当然了，目前的所有的交易所，它清退之前都会给你一个提现的一个宽限期啊，它不会说走就走了，不像之前的一些交易所说跑路就跑，说关闭就关闭了，然后什么信息什么公告的都不会给你发的然后你提币也提不了了，然后你也不知道什么情况，但是别人已经不干了。但现在的话不会了，基本上交易所提前呃停止运营的话，它会给你发这个公告的会让你提前把这个资金提走。他也要，因为他如果不这样做的话，他也面临很多的法律风险的因为你不管你走到哪个地方，你都会受到这个法律的制裁现在是联网的时代，所以说这个他无处可逃的好，接下来的话我们第一个一定要拥有两个钱包，第一个钱包是储存资产的就是这两个功能，每个钱包它有不同的功用它钱包的功能是一样的，但是它的这个
这个功用是不一样的啊。我们要分清两个钱包的作用啊，我们不能把所有的钱包都当成同样去对待的啊，我们要不同的去对待它才可以。比如说我们的比如说比如说你有1000万的数字资产啊，我们就打个比方，1000万，这个时候你可能要建立一个这个储存的钱包，就是可能有的时候你可能半年或者几年都不会打开看一下的，这个就叫储存资产的一个钱包。那日常钱包就是我们经常性的会打开啊，比如说有的人会告诉你有这个项目有空投呀，你可能会点进去弄一下操作一下，有的时候你可能会通过这个钱包进去交付一些这个 app，然后交付之后呢，它可能呃比如说有的时候呢，我们可能会去参与一些这个 IDO 呀，我们可能也会用到一些钱包，这个呢就叫日常交付的钱包啊，就是经常性的会打开，会去使用和交付它的啊，这个里面我们就要放少许的资产在里面，比如说我们就放个1500到1000 U 放在里面，不管了，它每次交付完了之后，我们就把钱可以转走了，每次交付完之后就可以把钱提走了。提到一个比较安全的地方，你可以在里面少放点这个盖茨费用，盖茨费用你不能少，你盖茨费用你都要把它丢掉了，那最后你这个很麻烦的啊，你还要充进去，所以盖茨费用不用管它了，你要放点盖茨费用放在这个钱包，永远要放盖茨费用在里面的你不能少了盖茨费，所以这个的话一定要有的。那最后的话呢，我们要讲一个东西呢，就是我们要防止被诈骗了。钱包里面的话也有充满了形形色色的一些这个东西，诈骗的一些手段在里面的。那首先很多的一些这个诈骗的一些技能方式比如说啊，别人给你发个链接是让你在这个质押一些这个啊第一个诈骗呢，我们来解密一下目前钱包的一些诈骗手段。第一，质押质押 U 或者质押 U 或者质押这个什么它的原生代币啊，然后呢质押 U 或者质押原生代币，然后呢最后呢，它可能通过一种让你授权之后呢，授权你的这个钱包的这个授权你的这个钱包钱包授权之后呢，他就知道你的钱包的地址了，他就可以把你的钱包给转走了那这个的话怎么操作呢？它的逻辑是什么呢？它的逻辑很简单，就是它的逻辑呢就非常非常简单了。比如说呢 比如说 A 它他会告诉你我最近的这个有个空投呀一天的质押，比如说发个100 U，一天的话可以给你一个几十万个这个代币给你比如说质押这个你在钱包存上这个，在钱包存上个100 U 或者多少多少，越多越好就是这个意思然后呢，每天费给这个几千个或者费给这个代币吧，费给这个代币费给代币，这个代币是什么呢？不知道这个代币可能是这个以太坊，也可能是这个TRX，也可能是其他的什么 NFT，也可能是其他的什么ATM 等等等等，好多好多，有可能是非有等等，反正是不知道，它有可能就是通过这样一种方式，然后他会给你一个，他会这个怎么操作？第一，他会来给你一个链接这个链接第一，他会给你一个链接，他会给你一个链接，让你通过这个链接点进去，然后呢，把他的这个钱包的这个地址然后粘贴进去，这就相当于一个邀请码一样的
粘贴进去之后，就已经成功了。成功之后呢，然后你会在第二天收到这个代币。然后当所有人都收到这个代币之后，肯定他会放松警惕，之后的话会存钱进去，继续的质押啊，存钱进去之后呢，继续的质押，然后呢，可能本来是你放了100，哎，你发现这个东西确实好，确实给我了，然后你可能就，然后你就会加大本金，可以放5000进去，哎，最后呢，到了第二天，你发现这钱不见了但是给你空投的币还在比如说给你空投了100个，这个100个还在这里。但是你的本金不见了啊，本金不见了，因为他空了这个币了不值钱，也就是我们在交易所可能发$100，发100 USDT可能就会买到个几百万、几千万的这么一种代币，包括就像这种十霸一样的还有这个还有这个像这个就这两个咪咪币，它会空投这两个类似这样的币种给你啊。但是呢，不值钱，但是呢，交易所也有你就会交易所的也有，而且呢，它也有价格，也可以交易，它可以空投这样类似于这种的代币给到你，或者说呢，有的时候它可能不会给你这些，它可能不会给你，它可能会给一些比较有价值的，比如像 FIO 呀、什么阿童木呀、什么 TRX 呀、什么以太坊呀等等乱七八糟的。但是的话呢，给这些代币它就会不会给这么多，它可能会给你一个你放个100 U 可能给你0.1，你放5000 U 的话，可能一天给你一个你感觉你放个5000 U 一天给你一个，你感觉还可以你感觉还可以嘛？因为现在的话，去挖这个费用的话，它买一 T 的话也需要2000多接近3000多块钱了。不对，不是3000块钱我看一下4000多块钱差不多，接近4000多块钱，4000块钱。因为它要质押代币的话，现在一个代币是50美金，50美金的就是250的话就差不多也就3000多块人民币就是这样子一个啊，就是这么多也就是3000多的话4400、500，差不多500美金这个样子500美金，也就是500 USDT这么一个成本。好，然后你放了5000 U 在里面之后，他说你每天给你一个 fee，因为现在的话，你通过这个挖矿的话，一个 T 一天才挖0.0几个这个 fee，一个月的话才挖几个，一个月才挖出几个，然后你看这里一天就可以给一个，那你想一个月就是30个，那一天我们正常的去挖矿的话，一天才0.025个，那一个月的下来的话才不到两个不到两个，也就是我们如果说正常去挖矿，一个月不到2个，你一个月通过这种方式，你一个月可以获得了就是30个你想这个成本，这个来的太容易了所以说你就会近期去质押，所以当你把钱一放进去之后，然后这个骗子就在背后笑了然后接下来你的钱就不见了，但是给你的费用呢可能还在，但是这个费用的话，当时按照当时的价格才50美金，那别人远远赚的比你这个更多呀，他把你的5000美金的本金拉走了，然后呢？只送了一个 fail，结果呢，你的5000美金也没有了。但是这个一个 fail，未来能不能涨到5000美金不知道呢。好，还有的话呢，就是什么呢？还有的话就是你在钱包里面去交易的话有的钱包像波场里面的，他会经常性的给你空投一些代币，你都不知道这些代币是什么，是什么东西啊。目前呢还有个新的骗局呢，就是什么，给你空投代币最常见的呀，我们前面有一个 ZP.io 这个，它这个代币呢，它一个钱包也空到了75万个代币750万个代币空投了750万个这个代币，空投之后呢，它的价值呢是多少？价值是1万美金1万美金，好像是1万美金就是1万美金1万个 USDT 嘛。
它的价值就是1万个 USDT 啊，这写多了10万了，1万个 USDT。然后呢，很多人呢就会，哎，看了这么多呀，我去，白白得了1万美金，然后就开始去卖，但是卖不了的啊，卖不了，卖不了的话怎么办呢？然后你卖的时候你要授权的，你一授权之后，他就会把你的这个钱包里面的资产就会给你转走。当然了，这个的话呢，它好像在这个，它也通过它要通过小狐狸钱包去授权的，你通过正常钱包去授权不了的啊。我又去操作过它，我有操作过，我拿了这个没有资产的钱包去操作过的，然后的话我在里面这个钱包里面放了很少很少的资产，只留了一点盖茨费用在里面，然后的话呢，很多人的钱最后就凭空的消失了啊，小狐狸钱包里面的资产全部被刷走了。所以这个呢，我们就要警惕这个警惕，你不要别人给你什么一个链接，你都去操作一下，那你最后的话，你弄到最后，你钱没有赚到，你这个最后把这个损失会更多啊。还有的话呢，就是什么呢？还有一些项目呀，一些项目就是 C 叉的项目，它也会在钱包上面去做啊。这个的话呢，比如说像于这个，特别像于一些类似一个赌博的这些项目呀，啊，他们就会给你什么呢？就是我们通常很多人所说的这个无损挖矿呀，他们通常都会在这种钱包上面去做一些项目，然后的话呢，但是这些项目呢，在钱包里面它又没有 DEP，它只能通过一种链接的方式，然后让你进入它的 DEP 里面。进入之后的话呢，你看着呢也非常非常好，非常非常像。之后的话呢，你这个存进的这个 U 呀，你可能就提不出来了，因为它的项目随时都有可能关闭的啊。关闭之后你的钱你要存到它这个项目里面去之后，它可能就没有了啊。所以这个就很关键的一点就在这个地方，所以很多很多的套路就在很多很多套路在这里面。所以说，首先我们要去用的话呢，首先我们要看这个大夫它有没有显示在这个钱包这个页面上面。如果不显示，显示只是个链接的话，大多数的话都是有套路的啊，大多数都是有套路的。我们年前的话，有一个朋友推荐了一个叫做无损挖矿的一个项目啊，无损挖矿的一个项目就是什么呢？它这个就相当于一个博彩一样的，类似于博彩类似一个博彩类的一个挖矿，然后的话呢，你把这个 U 充进去之后呢，你可以去买一个东西，买东西之后你有可能中，有可能不中，中了之后的话呢，然后他就会送你他的这个平台这个项目的代币，没有中的话呢，他就会呃按照一定的比例把这个 U 退还给你，这样的话呢本来比如说我充了100 U，然后呢我用100 U 去买，那接下来退回给我是110 U。我再拉这110再继续去买，然后他又退回来，可能就是这样，可能就是120 U 了啊，它是这么一个逻辑。但是最后玩着，最后呢，1个月2个月之后，哎，别人不干了，他钱收的差不多之后，他就会不让你给你停止这个提现的通道了，也就是你的钱可能就到不了你的钱包了虽然说你在钱包里操作，但是你的钱它到不了你的账户了他就把你的钱给提走了。所以说这很多的一些套路，我们一定要去啊了解一定要了解不是所有的项目，不是所有在钱包里面的项目，它都是好项目。我们要看它是不是有大夫这个大夫他有没有在钱包里面展示啊，他有没有在钱包里面进行展示？这个的话，我们在下期的时候，我们用手机来给大家操作一遍，用手机来操作，我看一下怎么样把它展现出来啊。所以说，最好的方式就是啥呢？我们不要去在事业上面去不要去被这些黑科技给诈骗了诈骗了之后呢，可能你的心情会很难受心情很难受是另外一回事情，可能钱没见了，钱没有了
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那钱没有了，你想这个是一件非常令人沮丧的事情啊。所以说我们要不要去点那些别人发给你的链接说什么空投呀等等等等，不要去点，没用的。很多的空投基本上没有什么价值，像什么狗狗币啊，什么 NFT 啊，什么狮霸呀这些几万个亿、几千个亿、几千亿、几万亿、几十万亿的这些币，你拉着有什么用吗？没什么用的呀。它本来也没有什么，它本来也没价值。我在交易所，我实在喜欢，我自己拉钱去买，拉个100美金，哎呀，拉个一百 U，拉个100 USDT 去买，那要买多少了？100 USDT 可能买个100多万的放在那里，你每天看着它，你每天看着它也可以所以说不要随便去点那些空头啊，不要随便点，除非很靠谱，当然很靠谱，确实是这个平台是有的。你如果这个项目它在这个钱包里面都没有这个代铺的话，你想这个空头它肯定是不靠谱的啊。包括这个 NFT，这个 NFT 它确实有这个项目，但是呢，我们要看它有没有这个代铺，它发给你那个链接里面这个代铺跟它这个页面跟这个代铺的页面是不是一样的？不一样，肯定是假的。一般的空投的话，都是要么就是在这个原生的这个代铺里面给你代铺给你空投，它不会给你做出个页面单独给你空投的，除非这个页面是从哪个人进去的，是从啊、这个项目的本身那个代铺那个这个页面剪进去的，这个肯定是安全的啊。那当然的话呢，就像很多人说这个交易所有空投，你在交易所有空投，你要看这个交易所它怎么给你空投法。所以等等很多很多的一些套路在里面的，我们都要去注意的。你不注意的话，你这个钱都没有了，你叫天都不会回你了这个叫谁都没用，你去叫天天不灵，叫地的地也不灵，地不应了。这个东西，所以说一定要保护好自己的资产，这很关键的啊。基本上很多套路的就比较多了，这个地方就可能就呃再说一个吧，就是有一个他可能也还有一种极端，就是他可能也有大夫，但是的话呢，他这种很多的项目的话，它是有风险的很多这些新的项目它是有风险的但是你在里面去质押之后呢，他可能最后的话呢，他也可能最后这个项目他做不起来了之后呢，他可能就不会给你退优了所以说目前的话呢总之的话呢，尽量的是不，尽量的你在你不了解的、不知道的情况下，你尽量的去少在这个钱包上面有很多的诱惑的，尽量去少碰你如果碰的多了，你这个被这个利益冲昏了头脑的话，你可能最后是损伤就不是那一点点了，损伤就更多了。就像之前这个 NFT 一样的我都说，我跟很多人问我这个东西能不能做，我说这个东西没什么价值啊，参与的意义不是很大，但是有的人就愿意去参与这个最后就没有钱没有了。那如果说你这个币本来就在交易所兑换的人民币都是后面兑换的这个人民币的价格来算，它都是0.00000000几的这根本不值钱。你没有个几个亿的话，你这基本上没什么钱，没什么用了。没有几个亿的这个数量的话，你基本上看不到钱了啊。所以就是空投个10万给，可能才1块钱，基本上可能就1块钱这个样子吧。我看一下，好像不，好像才5毛钱，空投10个亿，空投10万它是才5毛钱，空投个100万可能才1块钱，所以没什么用的。如果喜欢的话，你可以宁可在交易所去买，放在那里啊，都可以，不要随便去碰。一旦碰了之后呢，可能很危险的。总之是很危险，你的钱不见了，你最后叫怪谁都没用
这东西谁也没有谁也不敢给你保证这东西它没有风险的。那这个就像这个东西，他们有的人参与第二天就没有，钱就没有了，当天就没有了，就是第二天没有了。他会第一天他会给你空投一点点，然后到第二天他这个把钱给转走了。好吧，那我们今天的话就到这里吧。然后钱包的话，大家尽量的去创建两个第一个呢就是保护我们的资产，我们长期的一个资产的储存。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的日常的一个交付的一个钱包啊。当然的话，如果说我们没有平时对一些很多的一些项目不是很少参与的话，就一个就可以了。如果你想要去参与一些属于这个 IDO 类的比较建议的话，就是多考两个钱包比如说像有的 IDO 呀啊，像有的这个私募呀等等，还有的这个等等等等吧，就是体验啦等等，那你就需要另外创建一个钱包那如果说这个，所以说你要跟你的这个长期储存这个资产的钱包要分开，你不能放在一起，放在一起的话容易引起一些问题的引起一些问题，这样是不怎么好的，会引起一些小问题，所以这样的话就不是怎么太明智了所以说建议的话呢如果说我们想要做这些工作的工作的话，我们就要分开两个钱包。第一个钱包呢，就是专门做这些的。第二个钱包就是做一个资产长期储存的一定要分开，不分开的话就有这个资产损失的风险虽然钱包很安全，但是的话呢，我们不能代表这个这些做事的这些项目他们没有风险我们时时刻刻都要提高警惕的啊。虽然项目的话，有的项目它可能就是为了来圈钱的，就像我刚刚说那几个空头一样的看着其实呢有模有样的，但是的话呢后面就不知道了所以说呢我们要把钱包的资产分开，不要用一个钱包把所有资产全部存进去了。那最后呢，你突然有一天早上睁开眼，打开你的钱包一看，哎，我的资产不见了那那就那就不怎么愉快了当然的话，如果有一天你的睁开眼，突然发现你的账户增加了增加了几个比特币，那你可能会愉悦的笑着一天了。所以说这两个不一样的你的资产减少了和你的资产增加了，它两个的得到的结果是不一样的情绪上面会发生这个不一样的这个化学反应的。好吧，我们今天的话就先到这里了然后的话呢，有什么问题呢，我们再私下再交流，好吧？然后今天的话就先到这里，然后我们下期再见，好，谢谢。